目前市面上的这个控温设备呢有很多，实际应用的场景呢也都不一样。今天呢，我们从温度上做一下区分，看看大家在选择的时候呢，究竟应该如何去选择。首先我总结了一下需求，包括我们智能加热一体机啊、单加热设备啊、单智能设备这三种。智能加热一体机呢，顾名思义呢，就是一台设备呢可以同时满足智能和加热，温度呢从-120度到300度之间呢选择合适的一个温度段。一般的这种设备呢，它的一个精度比较高，不仅要控油温，还可以控制我们的一个夹套的一个温度，还可以控制它的物料温度啊。当然呢，如果不需要多高的一个精度呢，可以选择像模温机或者说一些循环器啊。单加热设备呢，一般呢只有加热功能，系统呢也比较简单。智能设备呢，一般从功率大小来分，有小功率的选择冷水器，大功率的选择冷冻机。以上所有的设备呢，都是需要配套反应器使用的啊，不单独使用。